只要你开的是宝马，无论哪款车型，车上这个地方一定要重视起来。都知道宝马的采埃孚变速箱换挡平顺性好，高速跑起来那是特别舒服。唯一不足的就是它车内的噪音非常大。其实造成我们宝马噪音大、灰尘多的根本原因就是出厂时被减配了这3处防尘隔音密封条。你们来听听，这是没装密封条之前，高速上只能通过加大音量声来掩盖噪音，这是奔驰自带密封条跑高速的样子。今天就把解决方法和安装教程分享给所有的宝马车主。首先来看前门 B 柱，上半部分自带密封条，而下半部分却被减配了裸露在外的铁皮，导致车门缝隙特别大。别看这条缝隙不起眼，风噪、胎噪、下雨的水渍、灰尘都会通过这条缝隙钻进车内，时间长了螺丝链条生锈异响，而且加厚的毛巾都能轻松拽出来，这就是车内噪音大、灰尘多的罪魁祸首。我们可以安装这个宝马专用的 B 柱密封条，就可以很好的解决这些问题。对着原车预留的位置，从上到下依次按压上去就好。装好后，缝隙被密封的严严实实，雨水、灰尘、噪音都起到了阻挡作用，毛巾用力也拽不出来了。第二就是后门 C 柱从上到下完全没有密封性，车门里外相通，打开车门里面全是灰尘，下雨天水渍灰尘轻松进入，而且后轮紧挨着 C 柱旁边，胎噪风噪非常刺耳。我们直接安排上 C 柱密封条，都是原车开模，对着预留好的卡槽贴上去就好。关车门缓冲减震，雨水灰尘也被密封条阻挡在了门外，密封性好的同时，胎噪风噪自然就进不去了。最后再来看一下我们发动机舱内的噪音，很多宝马车主都以为这条缝隙是空调除污的出风口，其实真正的出风口在这个位置，这条缝隙下面连着发动机舱，发动机舱的噪音和灰尘就会通过缝隙传入车内，造成我们内饰仪表经常出现一层灰。所以中控这里我们要装上宝马专用的隔音密封条，3层3卡槽设计安装非常简单，直接用赠送的工具依次按压进去，就可以把这个缝隙完全封闭住，可以有效的阻挡发动机舱内的噪音和灰尘传入到我们车内，还能防止异物、苍蝇、蚊子掉进去，产生异响和臭味。而且装好之后不影响空调的正常出风，整辆车的驾驶舒适性提升了不少。如果你也深受车辆噪音和灰尘的困扰，就点击视频左下角给爱车安排上吧。